这是一部排名前3的悬疑绕脑作，在韩国依旧排名票房冠军。由于影片过于黑暗，公映版不得大量删减才能上映，导致很多人看不懂剧情。这边结合了公映版跟导演版的故事情节，而且展现了不同的故事节点。今天给大家彻底看个明白。这个男人名叫老金，曾经是个顶级老练的连环杀人狂。由于17年前回家的途中意外发生了车祸，导致提前患上了老年痴呆症，还时常忘记回家的路，所以经常会来到警察询问。警察也很乐意的帮他的忙，因为是常客，就跟安局长成了很好的朋友。女儿收到消息便来到警局，也很明显这不是第一次来。第二天，老金去了医院做检查。老金问医生这个症状是否还能康复，医生表示此症状只会越来越重，到了晚期记忆可能会全部消失。因为老金经常忘记事情，女儿给他配了一个录音机。其实老金年轻时是个非常冷血的连环杀人犯。这时女儿看着新闻，电视上报道起了一个凶杀案。报道说在老金家的附近发现了一具女性尸体，调查发现身高在1米到2米之间，是一个58岁的年轻女性。而此案件已经发生第2起，警方称2起案件的杀人手法似乎一致，2次案件的受害者都是本地人，由此判断凶手不是本地人就是外地人行凶，不排除是连环杀人案的可能性。这时老金进来看到新闻后，以为是自己又去杀人了，顿时紧张了起来，赶紧跑回自己的衣柜查看鞋子，发现鞋底是干净的，就仅松了一口气，原来自己并没有去杀过人。老金想那些受害者到底是谁杀的？由于凶手专门杀害18到60岁的年轻女性，就在女儿要出门时，老金提醒女儿在外面一定要小心，女儿并不当回事。老金是17年前的连环杀人犯，女儿这么长时间都毫不知情。老金害怕自己忘记过去的事，决定把自己每次杀害的人都写在了电脑里。所以大家好奇老金是怎么变成了连环杀人犯。就在老金15岁时的一天，由于他父亲是个爱酗酒又家暴的人，经常对他的老婆和女儿执行家暴。小金发现自己的小绿鞋被炮匠给弄脏了，并小心翼翼地拿开，没想到因此惊醒了父亲。父亲生气的又开始要执行家暴。小金没办法，只能无奈地护着自己的小绿鞋。但是这次父亲不想轻易地放过他，直接拽着他进了房间进行教训。房间里发出了父亲的厮打声，可没过多久，父亲的骂声突然安静了。没想到小金忍无可忍，用枕头捂住了父亲的头。到了晚上，就在山里挖了一个大坑，然后直接把他的父亲慢慢埋了进去。小金之后的每一天都等着警察来抓他，可是过去了一天又一天，一直都没有人找过他。小金也因此感到了无比的自在，自己的家人终于不用再担心受怕。从那天之后，他不停地杀人，而且一发不可收拾，专门杀害那些自己认为该死的人，有经常打老婆孩子的男人，放高利贷的社会人，虐待小狗的人。小金觉得这个世上需要一个正义的杀手，专门铲除那些人渣，杀害的人全部埋在深山的树林中，这你受得了吗？他认为杀掉那些恶人可以拯救好多人。当时出了车祸后，看着年幼的女儿因为自己伤心，就在这时觉得只要女儿健康成长，比杀死多少人都觉得有意义。之后他还开了一家宠物店，专门救治那些流浪动物。有天他给猫注射完药以后，店里所有猫都全部挂掉了。其实他是忘记了给猫注射了多少次药，导致猫全部死掉。没想到自己的病症又犯了，为了缓解自己的健忘症，专门给自己报了一个诗歌培训班。因为自己编写的杀人文采出众，显得非常有个性，被一个阿姨给纠缠上了。因为现在为了保护自己的女儿，害怕出现健忘症，所以戒掉了习惯。要是以前的老金早就把这个阿姨给嘎了。他在17年前杀掉的最后一个女人，到现在都记不清为何要杀害那个女人了，只记得杀掉那个女人之后，回家的途中发生车祸，因此病根从此留下。每次他的脸部开始抽搐，就表示他的病症又开始发作，之前正常的记忆又消失了。此时一个木屋里，一个女人的双手双脚被绑着，很明显凶手又开始作案了。这时老金开车在路上，准备拿录音机时，不小心撞上了一辆车。下车后发现后备箱流出了很多血迹，他觉得这种血迹很眼熟，感觉像一具尸体，便上前查看，然后拿出了抹布，沾上一点血迹回去做验证。在老金没注意这个男人已经站在了身后，两人都相互对视，似乎都感觉得到危险气息，确定了此人和自己一样，都是杀人犯。最近发生的杀人案件应该跟此人有关。男人赶紧的把后备箱关上，
他表示不小心撞到了一只鹿，就把它放进去了。男人表示这些是小事，自己去报保险就可以了。老金说这个是自己的责任，自己会给他赔偿，让对方留个联系方式。老金便给出了自己的名片，然而男人只接了老金的名片，并没有给出自己的，直接开车就走了。身为杀人犯的老金一眼就看得出这个男人也是杀人犯，他担心自己会忘记这件事情，就拿出了录音机记录刚刚发生的事。老金回到自己的店铺后，拿出提取的血液进行检验，检验的结果既然是 O 型血，然而动物并没有 O 型的血，他更加确定了这个男人就是杀人犯。他通过网络查询到最近的杀人案死者都是女性，老金想到女儿也很有可能会遇到危险，他赶紧用附近的电话举报了这个男人。其实这个男人叫白斌，就在镇上的局里当警察。由于同事们都知道了举报信息，同事都当成了笑话。第二天，老金收到了警局的调查结果表示只是一直录而已。没想到这个电话就是他打来的。老金根据自己的杀人思维判断，然后返回了撞车地点，观察以杀人的角度去分析凶手的心理，假设自己作案的话会把尸体埋在哪里。这时突然想到了附近最好的抛尸地点就是河边。他来到了河边之后，真的发现了一个黑色袋子，把黑色袋子拖到岸边，打开一看，没想到真是一个女性尸体。老金第二天就匿名举报了这件事，警察跟记者都过来调查，真是不查不知道，一查还是什么都不知道。而白斌看着这一切，就知道是那个老金举报的。接着白斌来到了老金的店铺，但是今天刚好关了门。就在此时，老金的女儿恩熙刚好经过这里。恩熙看到他怀里的小猫非常可爱，以为他是来给小猫看病的。他说自己的父亲今天不舒服，叫他下次再过来，而他只是笑了笑，什么也没说。到了晚上，恩熙刚好回去的路上，一辆白色轿车从这里经过。恩熙一看，原来是白天那个帅哥。他表示这么晚了，一个人在外面很不安全，要不顺便一起。然后恩熙就坐上了他的车。另一边，老金焦虑着等待女儿回来。这时老金在远处看见一个女人走过来，然后他的脸又开始抽搐，接着他的病症又开始发作了。当他走过来之后，这不就是他以前杀掉的最后一个女人吗？当女人走进去时，老金突然冲出来掐住女人的脖子。虽然丢失了记忆，但是常年的杀人习惯是刻在肌肉记忆里的。女人经过挣扎之后，原来病症发作后产生了幻觉，差点把女儿杀害了。之后老金产生了自我怀疑，如果上次的车祸是自己想象出来的怎么办？他自己会不会就是凶手呢？老金知道自己的病情逐渐严重，但是女儿并没有怪罪他，女儿还是关心把他照顾得非常好。第二天，老金还是往常的参加培训班。散会之后，由于他的杰作太过经典，大妈被他迷得神魂颠倒，跟着跑出来紧追不舍。大妈直接坐进了老金的车上，他没办法，只能带他出去兜风。在路上，老金好像看到了什么，踩了紧急刹车，接着眼角又抽搐了起来。他看见女儿搂着一个男人正在逛街，可他已经记不清这个男人是谁。老金问女儿为什么要搂着他，而男人说自己是个警察，也是你女儿的男朋友。而他感觉男人很面熟，但就是想不起来是谁。白斌表示会把你的女儿安全送到家。一会大妈就赶紧把她拉走了。大妈这么着急就是想跟老金去约会，但她实在受不了这个大妈，就直接半路把她扔下。之后老金就把男人是警察的信息录了下来。当天安警官找到老金，表示上次拜托调查汽车追尾的事情已经查到了结果，这个男人就是他局里的一名警员，名叫白斌，开一辆白色轿车。两人说完后，安局长就匆忙离开，但是他还是感觉这个名字很耳熟，他感觉很疑惑，便拿出录音机回忆起来。听完之后，这下所有事情都串联了，最近发生的命案、后备箱的血迹、多次出现的警察，于是他断定这个白斌就是多起命案的凶手。他意识到女儿的处境很危险，赶紧驾车去寻找女儿。女儿说自己在电影院，就直接挂了电话。父亲急忙赶到了电影院，刚进去寻找没多久，却又犯了毛病。这时他忘记了自己要找女儿的事，于是他便坐下来哭哭啼啼的看完了电影。之后他紧忙去警局报了案。刚走出警局，女儿的电话就打通了，他告诉父亲已经回到家了。回家之后，父亲很生气，将男人是杀人犯的事情说了出来，但女儿并不相信。女儿说爸爸才是杀人凶手，表示警方调查被害者的死亡时间是追尾之后，而且当天老金的鞋子沾到了泥土，证明老金去过河边。女儿表示是自己把鞋子擦干净的。父亲这时就顿时感到自我怀疑。老金突然感到伤心，你这是在怀疑我吗？女儿安慰父亲说道，自己肯定是不相信父亲是凶手的。之后老金更加肯定那个男人就是凶手，他怀疑女儿就是那个男人下一个目标，于是老金想办法要赶紧把他解决掉。老金第二天就拿了上次沾到的血迹，拿给了安局长去做检验。
如果这次的检验是被害人的血，那么就断定白冰就是最近的杀人犯。不过安警官还是不太相信这个事情，为了这多年的友情，于是就答应帮他的忙。安警官说要到7天后才能出结果。老金担心女儿的安全，便急忙的去找到女儿。刚好他们俩正在约会，老金直接把女儿先拉上车，接着对白冰做出严重的警告：如果敢再接近自己的女儿，到时候就会把她粉身碎骨。女儿在车上不断抱怨，说白冰不可能是杀人犯。父亲告诉他，你们想在一起自己不会管，不过要等到7天之后。回到家后，他就把女儿关了起来。这时他准备重操旧业，接着利用自己的兽医经验，配制出一种致命的药。之后老金不管白天还是黑夜，都在他的家门口附近进行监视着，不管吃喝拉撒都在车上解决。这时老金的脸开始抽搐，连他解手过的绿茶矿泉水都直接喝了下去。再次又清晰时，已经在自己的家中。这时白冰来到了他的家，可他又忘记了眼前的男人到底是谁。经过两人再次交谈，知道了是他女儿的男朋友。白冰也顺便商量了两人结婚的事。可两人聊着聊着，他又想起了所有事。于是他回到房间，悄悄地拿出毒药。可他刚准备要从背后偷袭时，女儿就走了出来。于是他赶紧停手，这次的行动也就此作罢。然后白冰因为有事就先离开了。老金发现女儿的脖子有几道红印，他怀疑是不是那个男人干的。他拉着女儿生气说道：说好了7天不要见面。女儿说早就已经过了7天，脖子的勒痕也是父亲弄成这样，而白冰也是他自己叫过来的。女儿说完，老金顿时愣住了，原来自己忘记了1个星期的事情。之后安警官联系他说，检验的报告显示这只是一只鹿血。老金变得不知所措，难道这个杀人犯真的就是自己吗？他担心再这样下去，连女儿都记不起来，恐怕到时候连女儿都可能伤害。他陷入了无比痛苦之后，便慢慢睡了过去。可他再次醒来之后，自己的手脚居然被绑了起来，脖子也被绳子狠狠地拴住了。白冰突然出现在他的面前，而且他慢慢地观赏着老金的杀人记录。他还说，就是因为看到他的记录，才提前把沾到血迹的抹布换成鹿血，又将他记录沾到人血的信息修改成了鹿血。接下来他打算让老金做替罪羊，把自己杀过的人也全部写了进去，这也就是等于把老金的记忆修改了。以后他看到记录就会以为人全是自己杀的。记录上写着老金非常讨厌那个大妈。看到这里，白冰有了新的想法。白冰让他给大妈打个电话，接通之后老金就赶紧挂断了。他是想要老金给自己背上杀人的罪名。在老金激动时，白冰直接给他打上了镇定剂。等再次醒来时，白冰已经消失不见。但老金并没有忘记昨晚发生的事，他急忙跑到女儿的房间，叫醒睡梦中的女儿，收拾好行李，并且叫女儿赶紧先离开这里，先去姑姑那边住上几天。女儿走后，老金没有了负担，打算在他记忆消失前把那个男人解决掉。晚上他一路跟踪白冰，跟到了一座山卡拉的房子附近，看见他从屋子内搬出一个袋子，把袋子放到后备箱后就萧然离去。白冰离开后，老金便闯入了房间内，观察1周后，发现里面摆放着各种刀和斧头工具，还看到地面和桌上都沾有血迹，很明显刚刚的袋子就是大妈的尸体。老金发现旁边放着一个录像机，打开一看，正是大妈受辱的录像。第二天他就拿录像机给了安局长，作为证明白冰就是杀人凶手的证据。但是安局长觉得事情并不简单，然后安局长叫白冰过来认证一下，以为这次能给白冰定罪了。事情又发生了反转，但发现大妈最后一通电话其实是老金自己打的，然后相机上并没有白冰的指纹，所有证据都指定了老金。原来他早就发现老金在跟踪自己，并故意给他设下的陷阱。白冰问他，现在你的女儿在哪里？难道已经被你杀害了吗？白冰试着激怒对方，但安局长表示会负责保护好他的女儿。老金不小心把女儿的位置透露出来，这时才交代女儿就在姑姑的修道院。但是白冰说他的姑姑早就去世很多年了，老金根本不相信他说的话。回到车上后，拿出手机准备打给姐姐，既发现通讯录里并没有姐姐的号码，老金不甘心，便开车去修道院看看。没想到修道院已经人去楼空，破烂不堪。这时他才想起，姐姐原来在父亲死后就在家里选择了自杀。老金顿时怀疑自己，这些所发生的事难道全是自己做的吗？那个大妈也是自己杀的，女儿的消失也可能被自己杀了。最终想起10几年前最后杀掉的女人，原来女人是他的老婆，因为妻子背叛了他，而旁边被杀的男人就是女人的奸夫。妻子知道自己不会被原谅了，结果他说女儿并不是老金生的，是他跟那个奸夫的种。回去的途中，老金万分难过，最后就发生了那场车祸。他回到家后，想把女儿恩熙给掐死，刚好在这时，脑袋晕头转向，就把刚刚所发生的事给忘记了。看到女儿这么懂事，就决定把她抚养长大。现在想着女儿可能已经被自己杀了，他非常想念自己的女儿，放着录音回忆过去的点点滴滴。另一边，在白冰的指控下，
警方在深山的树林里找到了很多尸骨，还有一直纠缠他那个大妈的尸体。老金伤心欲绝，他打算了结自己的生命。就在他刚要用针头插进脖子时，突然录音机里传出了白冰的声音。原来那天晚上他真的来过家里，当时老金到下的最后一刻时按下了录音机，也就是说自己并没有杀女儿。他急忙着想去找女儿的下落，如果姐姐不存在，那么当天是谁把女儿接走的？他回忆当时的情况，终于想起一个若隐若现的车牌号。原来那天是自己把女儿交到他手里的，过来接他的车辆不是出租车，而是白冰的车。老金赶紧联系安警官，并给安警官播放白冰的声音。安警官顿时明白了，为了保护老金的女儿，安警官并没有直接抓捕白冰，而是先弄清楚他女儿在哪里，一路的跟随，最终找到了在山上的一个破房子里。他躲在窗外监视着，原来白冰把他女儿藏在这里。然后安警官偷偷跑去一个角落，给老金打去电话，告诉他女儿的所在位置。就在他准备点根烟时，最终被直接勒死了。而这一切被恩熙全部看到，白冰也不打算再伪装。当他在逃跑时，很快就被白冰推倒在地。此时恩熙双手双脚被牢牢绑住，看着白冰从头上拿下一块头皮，直接把他吓傻了。然后白冰给他讲了一个故事，原来他小时候也是被家暴，他的父亲也经常虐待他的母亲。当时他准备杀掉父亲时，母亲从背后用烫斗打了他的头，从此之后就恨死了女人，最终成了专门杀女性的杀人犯。不久之后，老金也到达了这里，两人四目相对，直接打了起来。但是老金已经年迈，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然后被他直接勒住了脖子。女人也在拼命挣扎，她拼命呼喊着父亲。这时成功刺激到了老金的本能，直接把白冰撂倒在地，将他按在地上。白冰用碎片插进了他的腰上，老金也掐住了他的脖子。之后白冰就被老金狠狠地反杀了。女儿看着父亲，顿时感到害怕，怀疑父亲真的是那个连环杀人犯吗？父亲也直接坦白，以前确实杀了很多人，他希望女儿继续活下去，表示父女俩并没有血缘关系，女儿也就不用背负父亲是个杀人犯的名声。最后警方也来到现场，老金也被警方带回去审查。不过10几年前的案件已经过了追诉期，警察也没办法定罪他。审查员问他整个事情的经过，他始终对自己所做的事情供认不讳。根据调查，所有证据都是指向老金。由于他的女儿惊吓过度，无法提供任何线索。审问完后，就放老金离开了。其实故事还没有结束，真正的杀人犯其实就只有他一个人。而白冰真的是一个好警察。那天发生的事故其实是白冰追尾到老金的车，并且发现了后备箱流出的血迹。当时没想那么多，就不了了之。那只唯一有线索的录音机早就被他女儿拿走了，目的是为了包庇自己的父亲。近期发生的少女杀人案都是老金做的，大妈也是被他杀害的。警方也经过调查，为了恩熙不被伤害，把他带到了偏僻的小木屋。安警官原本想让这个老友去警局自首，就在通话时，没想到被他狠狠地勒死。白冰收到情况后过来时，发现安警官已经遇害，当时女儿也被他的父亲迷晕在浴室。而白冰就在安局长遇害之后，警察还没来到那里之前，白冰已经在小木屋里被杀害，然后车和人也丢到了附近的河里。原来白冰说的那个故事并不是自己，而是老金自己。根据警方通过脑部视图看到，老金的头骨少了半块，而推出的公映版只是警方通过老金的笔记所了解的信息，而导演版所展现的全是老金瞒天过海所布局的一切。这段故事有真有假，不过老金确实患有失忆症，但是他杀的人每个细节都忘不了，这就是杀人者的记忆法，完美逃脱了法律的制裁。